大姐们，今天插秧，我林妹妹一马当先了。你们累不累啊？能不累吗？我的腰都要断掉了。累不累？想想革命老前辈，白米饭好吃甜难重啊，苦啊，苦不苦？想想红军长征二万五。哎，我说今天咱们要把这些田都插完了是不可能的。反正兄弟，我已经是黑驴技穷了。那叫黔驴技穷。哎呀，只要坚持，没有过不了的通天河，没有翻不过的火焰山。杨大组长，咱们什么时候能休息啊？这没剩多少了，咱们要发扬一不怕苦，二不怕死的精神。同志们，加把劲儿，加油！阿拉已经累得昏天暗地，眼前一片漆黑了。杨组长，叫树桩，阿爸和女儿光心肠呀。我腰快断了，实在坚持不了了。哎呦，将军，没事吧？没事吧你？啊？怎么就这样啊？半夜，怎么了？容易中暑的，动不了了，千万别碰我，别碰我，腰会断了，一动我就散架了，我实在是动不了了。哎，我说张小姐，你别那么娇气，这马上就干完了，干完大家伙一块收工。你看他的样子像是娇气吗？真是，哎呀，你这个组长有点同情心好不好？人像是在撒娇吗？组长，张萌玉的货我包了。还有我，还有我，我也算一个。那我也算吧。我说孙连杰，你平时不都是挺关心张曼玉的吗？我觉得现在这个时候，应该这个嘴对嘴的进行人工呼吸。亏你想得出来，小皮匠，我来。人工呼吸，兄弟我会。不好，坏了，出事了。怎么了，小峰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，小妹？怎么了？你不得给咬了。啊！完了，嘴开始肿了，得赶快采取措施，不然毒液该随着血液往上流了。得赶快用嘴把毒液吸出来，要不然毒液进了肚子里就没得救了。哎，人工呼吸我会。兄弟，我来啊！来，我来，你快来，来这儿，快把这毒液吸出来，跟人工呼吸一样，挺简单，快吸毒液啊！快啊！但是你一定得注意，快！毒液进到你的肚子里，你也会中毒的，啊！快吸吧！中毒，来呀！快吸啊！快吸！赶紧的呀，三顺！吸啊！哎呀，快点！哎呀！哎呀！不早说！我来。快，把嘴漱干净。宗月，来，我来。那我们去通知他们。好，大家你们小心啊。好，小心啊。我跟大家一块儿去。你们也去。我去。路上小心，慢点，大家。慢点。小心。大亮哥，我来过门口吧。给我。走。吵什么吵什么？什么了不起重病啊，死不了人的。看一看。病人叫什么名字？什么成分？哪个大队的？朱小芳，萧店湖村的贫农。哦，那你叫什么名字？和病人什么关系啊？他病了，你问我干什么呀？他叫宋大江，是来农村插队落户的，跟他是那个阶级兄弟姐妹关系。病人
得的什么病啊？那被毒蛇咬了。被蛇咬了？怎么被毒蛇咬了？在地里干活的时候被咬的。是。这么重的病，你们怎么还送公社卫生院呢？那送哪儿啊？对呀。我就一实习的，这病我治不了。那医生呢？医生都去哪儿了？医生都在楼上政治学习呢。哎，你开什么玩笑？大白天的，医生不看病，学什么习呀？哎，你这么说可是有严重政治问题啊！什么政治问题啊？你要再乱扣帽子，小心我代表评价中能揍你！我。你要看病啊？到底下门诊室，我们这儿正政治学习呢，请出去。沈院长，找我。什么事啊？我们公社一个社员他病了。那你跑这里干什么？赶紧把病人送到卫生院来呀、啊！来了，在急诊室呢。下面有医生，赶紧治疗呗。地下是个实习生，他治不了吗？他什么病啊？有那么严重吗？他被蛇咬了，已经过去两个小时了，人现在昏迷了。这种蛇叫蝮蛇，也叫七步蚤，毒性很强。这姑娘真是命大呀、啊。是啊。多亏他们处理得当，大部分毒液被吸出，伤口也扎得很紧，否则性命难保啊！谢谢啊，医生，谢谢。小发，谢谢你们救命之恩啊！不用谢，你没事我们就放心了。不用客气。人在哪儿呢？人怎么样啊？小发，你可吓死这个急死兄弟我了！急死我们大家了！怎么样？现在情况到底怎么样？医生说了，幸亏事先啊把大部分毒液都吸出来了，要不然啊会有生命危险的。真是谢谢你啊！啊！不用谢，不用谢。是你的。那个，其实我们谁碰到这个情况都会这么做的。这位大哥。人家不顾性命安危救了我的命，你怎么还说这种话呢？你误会了，这是主要。吵什么呢？病人现在身体很虚弱，需要休息，你们赶快走吧。啊，谢谢你们啊，谢谢你们来看我。那你好好，谢谢你们。小芳，您先好好休息。那个，咱们贫下中农，跟志士青年，咱们心连心呢。小心烫着！来了，快快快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人齐了再吃。啊！哎呀，还谁没来呀？俺俩肚子都要唱空城计了。小梦，你别老说话啊啦啊啦的，这都下乡几年了，你还改不了，听起来怪别扭的。杨组长，农就不要管了好吧？俺俩从小在上海外婆家长大，一时间改得了吗？缺谁呀？这缺小大饼了吧？小大饼。啊，你说孙大江啊？哎，就是这个小大饼怎么还没来呀？哎呀，我说你们别小大饼的叫啊，你们叫我大牛也就算了，叫这小大饼多不礼貌啊！这不是他自己跟我说的，说他爸是在大饼店里做大饼的，咱们叫他这小大饼这好记吗？那也得证明咱们。我爸就是做大饼的，我爸叫大饼，他儿子我就得叫小大饼。怎么了？我巴不得我现在做大饼呢，比挣工分强多了。杨组长，人齐了，开饭吧！啊，可以吃了吗？开饭，开饭！来来，我来给我帮你盛。哎，你看，你看，吃什么饭呀？应该说是喝粥，而且是稀的浪打浪的菜粥，能吃得饱人吗？我来。哎，你个死大牛，你把厚的都捞走了，其他还喝粥汤啊？不是我。哎呀，人大牛哥天天干多少活啊？让人多吃一口怎么了？就是，还是凌云说的，我干的还多呢，我干的多。喂。
你们不把我当成黑漆类的子女，我已经谢天谢地了。看来你的父亲还没有定性。这故事怎么样啊？好，行了行了，先吃饭吧。吃完饭之后咱们学习一下，然后听连杰讲故事。同意的举手。哎，好，通过。来吃吧。哎，你说，我说你怎么知道那么多故事？我从小就在我父亲那皮匠摊上听他故事讲的。那你就是小皮匠喽。皮匠怎么了？皮匠也是为人民服务，有什么不好的？就是啊，你是小皮匠。我是小大饼，同志，小大饼同志，同志们，我看出来了，在咱们这个小团体里面，一个小大饼，一个小皮匠，他们结盟了。你别扯淡，赶紧吃饭。三顺，你不该说话的时候不要乱说话。那个，还有大江同志，你也别老扯淡扯淡的说这些粗话啊。扯淡是粗话吗？啊，扯淡挺好听的，多随意啊这。哦对，我给你们解释一下啊。咱们这个大江同志，小大饼，小大饼的祖上是北京人，八岁的时候跟随父亲到了东吴，然后呢，他父亲经常把扯淡挂在嘴边上，就是口头语。后来小大饼也学会了，扯淡多好听啊，是吧，大江？扯淡，你看，没错，扯淡。你也别扯淡，赶紧吃吧。扯淡！你要再话多，我揍你。那上海滩板拉利一看不是马永贞的对手，就冲着楼下大喊来人，噔噔噔噔噔，一阵脚步声，上来五六个彪形大汉。这马永贞，欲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今天睡觉。哎呀，咱们到底这是干嘛？再讲两句。小皮匠这个态度对的吧？那咱们现在是在农村，实在闲得没事干了，咱们才来听听他讲故事，给他捧捧场嘛。对不啦？你真放在城里边，哎，就这种皮匠摊听来的故事，请咱们听。兄弟，我不一定有空，对不对？来，咱们鼓励鼓励。说，来鼓励，说两段。刁三帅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你就是想听，我小皮匠也不伺候了。说了，睡觉。哎，不睡觉。连姐，连姐，这么也不让姐，不讲了。哎，姐姐。快其实第一个就是你是三顺，我你妹妹都已经告诉我了，那天第一个扑上来救我的是刁大哥不假，可真的把我续腿上蛇毒的是你，你还拖我上医院呢，宋大江。哎，都弄清楚了，家里事快切了，好，我们是阶级兄弟，啊，这个阶级兄弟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打断骨头还连着筋的意思。现在，我代表朱小芳妇女，代表大队党支部，以及全体社员们，向宋大江、林小妹，还有大牛，啊，不，
钟宝强以及全体知青表示感谢。你们这种见义勇为的行为不但救了朱小芳，还改变了部分社员对你们的偏见。你们是毛主席的好青年，欢迎你们在红里小店湖永远扎根下去。什么扎根？还永远扎根？这种感激方式是有一点点吃不消的吧。哎呀，我说你们贫下中农就不要让阿拉之穷永远了好吧。如果真的想帮忙就让我们早点回城去。是啊是。哎呀，我说错了吗？啊，好了好了，我们大家伙还是应该感谢大队党支部和乡亲们的鼓励，鼓掌。你得把那感谢信啊贴在你床头，拿唾沫星子贴，日也看夜也看，睡觉都暖得慌。我一边去啊，少乱扯。干净，给理了理，谁干的？哎，我的衣服哪儿去了？就放这儿了呀。哎，你别这么看着我好不啦？我偷点好点的东西好不好？我这偷你这又破又旧的衣服。哎，大江说你偷了吗？说你偷了吗？虚啥心啊？什么叫心虚呢？哎呀，谁把房间收拾那么干净啊？大江，你们收拾的？不是我。没说你。哎，真干净。咱们知青点来了田螺姑娘了啊，坦白交代，谁叫桃花运了啊？小大饼，说不定真是小皮匠说的，就是那个田螺姑娘把你衣服拿过去洗洗缝缝了。净扯淡！哎呀，行了行了，都别想入非非的了，说不定就是哪个阿婆来帮的忙。我觉得你们都不要瞎猜，我敢肯定，做这件事情的那个人的名字叫做朱小芳。对呀、啊，就是小芳，肯定是小芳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朱小芳，好不啦，朱小芳同志，别小芳小芳的叫的那么肉麻。哎，三顺，我说你，大家都叫你三顺三顺，不挺好的吗？没觉得肉麻呀？男女有别，你比方说陈月清同志，咱们叫他陈月清，哎，只有周彬彬可以叫他月清。哎哎哎，三顺这话说的有道理啊，不过我觉得还可以再肉麻一点，就叫一个字，亲。这是，你们可这事可千万不能瞎开玩笑。亲，我最多平时也就是管他叫一声月清嘛。哎，这个真的不能瞎开玩笑。哎，真有意思啊！这个平时我们都管张曼玉叫张曼玉是吧？啊，哎，只有孙连杰可以叫他曼玉，对不对？哎，他叫起来就一个字儿。刁三顺，你太过分了！刁三顺，不要刚夸你一句你就皮痒痒。我对于张曼玉，我一直是直呼其名，就叫张曼玉。哎，有时候还要多加两个字，叫张曼玉同志。切！哎，你看这房间是不是这么干净？这衣服呢，也给洗了。我看这朱小芳，是对你大江有意思。这扯淡，什么有意思没意思的？就算这房子是
朱小芳给整理了，但也是对大家表示感谢，因为救他的不是我一个人，不是还有你，还有凌小妹吗？是，还有我呢那天。小大饼，说句真心话，那天要不是你把我踹开，其实救朱小芳救朱小芳的应该是兄弟我。哦，挺不支持，自己的衣服都忘记拿了，一堆臭男人净在背后讨论女人。没有啊，一堆臭男人，这臭。啊，我跟你说，三顺，你别老兄弟我的，特别像旧社会帮会的称呼。现在时髦的说法就是阶级兄弟、革命姐妹，我只不过是省略了阶级两个字，对不啦？哎，这有什么问题吗？怎么了？吹毛求屁！哎，对，求的就是屁，求的就是屁啊！吹毛求屁，呲，屁，都是屁。行，好，屁。小芳，吓我一跳！你怎么突然叫一声啊？你胆儿也太小了吧！叫你一下名字就吓死了。不是，我跟你说，人吓人吓死人呐！你就算吓不死，也吓个半死。你找我有事啊？你帮我把宋大江叫出来一下好吗？找宋大江，你自己去找去啊！你就帮我叫一下吧。啊，不好意思是吧？行，我给你叫去。你得先确定人家是不是真的对你有意思。我又不傻，我当然看得出来呀。我真是想不通啊，朱小芳那么漂亮，竟然对大江主动进攻，这分明是交了桃花运嘛。说实话，小芳这姑娘确实是挺好的。太小了，只有18岁啊。又不是让你马上跟她结婚，你们可以先谈恋爱嘛。你们什么意思呀？你真打算让我一辈子扎根广阔天地当农民啊？大江，以后要是能回城的话，你把他一块带回家不就是了？那个家，他能进得了门吗？冰冰，你帮我出出主意，有什么办法能既不跟他谈恋爱，又别伤着人家？哎，以我的经验啊，这个女人呐，她最痴心。她要是看上你，你又不要她，她非死在你面前不行。大妞，你别瞎说。没那么吓人，你要真的不想和他好，我倒是有个办法，你只要躲着他就是了。不是有那么一句话吗？时间是冲淡一切最好的良药。这算什么好办法？躲有用吗？躲得过初一，躲不过十五。大江，你好好想想啊，小芳她那么漂亮，
你可别将来后悔啊！这扯淡，我压根也没想跟他谈恋爱，我后悔什么？你真的不想？真的不想？坚决不想！坚决不想！大江哥，你要是真不要，你把他介绍给我怎么样？啊？你说什么呢？你这叫趁虚而入，你知道吗？什么叫趁虚而入？都自家兄弟，肥水不流外人田吗？我没问题。你看，你看，大江都说没问题，大江这儿没问题的，可是我还有点不太自信。万一小芳她不喜欢我怎么办？哎，我觉得这可以试一试。咱们来分析一下，你说朱小芳她为什么会去主动找大江？其他原因我不敢肯定，但有一点是肯定的。那是因为大江救了他的命，小芳呢对大江有感恩之心，但是在救小芳的这件事情上，大牛也是出了很大力气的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一直是大牛背着小芳的。那接下来的首要任务就是要让小芳知道，在救她的这件事情上，你大牛也是劳苦功高的。不，劳苦功高谈不上，但是我确实当时背得比大江的时间长一点，这是事实。行了，不说那么多了，说干就干，走。有点紧张，我这心砰砰跳。我这行不行？别等了，咱俩别走，走了。行，走了。朱小芳同志，洗衣服呢。大牛哥，你们收工了？哎，收工了。我们回到宿舍，看见脏衣服都没了，起初还以为是遇见田螺姑娘呢，后来宋大江说可能是你帮我们把衣服洗了，所以大伙就派我当代表，来谢谢你。谢什么呀？宋大江自己怎么不来啊？他不愿意。为什么？大江对女同志不感兴趣。谁说的？他自己说的，他亲口说的。他为什么对女同志不感兴趣？这我怎么知道？这我也没细问那事。你这不看着我干嘛呀？我怀疑是你在胡说八道。我怎么可能胡说八道呢？我这个人最实诚了。上次你被蛇咬伤，我跟大江背你去卫生院，后来都是我背的你，我跑得可快了。我你也背我了？你怎么不早说呀？哎，大牛哥，明天我也给你送一份感谢信。我不要那东西。我那我总得表示感谢呀。那我想呢。想什么说吧。我想跟你交个朋友。咱们现在不就是朋友吗？不是这种朋友，是那种朋友。谈恋爱？对对对，小芳你真是太聪明了。你看你，大牛哥，你傻不傻呀？你没看出来我喜欢的是宋大江吗？我不傻，我早看出来了，可是大江他不愿意，所以就派我来了嘛。不是，宋大江派你来跟我谈恋爱？是啊，真的。哎，小芳，不是你还真去啊？哎，小芳，我没骗你，大江真是这么说的。哎呀，这个宋大江，小芳，你怎么又替我们洗衣服了？哎呀，洗了这么多衣服，累不累？来来，过来歇歇。哎，刁三顺，刁三顺干什么？动手动脚，这没你事。没，赶紧歇了。宋大江呢？宋大江，宋大江在。大江，你回来了啊？小芳同志。
你出来一下，我找你有事儿。大娘，我刚才去河边吧。谁让你把我招出来？哎哎，你怎么把人带回到这儿来干嘛呀？小芳，芳，哎，你不是有话要跟我说吗？是你派大牛来找我的。这个大牛你胡说八道！我怎么，我什么时候派他去找你了？其实是大牛，那个……你别说这么多了，你有什么话现在就可以告诉我。哼，这让我怎么说呢？怎么说都行，只要不说假话。行，那我就实话实说。我觉得吧，年龄太小，还不到谈婚论嫁的年龄。不小了，我妈十八已经生下我了。再说婚姻法都规定了，结婚年龄男二十，女十八。那是什么年代呀？婚姻法是规定了，但十八岁是最低结婚年龄。我是大跃进年代生的，你说什么年代？不说万恶的旧社会吧？我没说旧社会。那你告诉我，你干嘛把大牛跟我扯在一起啊？我感觉你是要找对象，对吧？我是要找对象啊，可我想找的是你。你要是不喜欢我，直接告诉我就行了，干嘛把大牛推出来？你看，大牛，他找我让我……宋大江，我问你，你那天冒着生命危险救我是为什么？没有什么为什么，就是救你啊。你自己也会有危险的，你知道吗？我没想那么多。冒着生命危险救人就是一种爱的表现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好，好，那就算爱吧。你承认了，我喜欢的就是你这种不顾自己生命安危救人的高尚品德。那天在医院还委屈你了，我以为是刁三顺救的我呢，结果你也不在乎，没有做什么解释。后来还是小妹把一切都告诉我了。我，你知道吗？当时知道这个情况以后，我感动的就大哭了一场呢。你别那么激动，这种爱它是人类的博爱，是大爱。哦，你救我的时候想的是全人类。这我怎么会想全人类呢？我就是想着救你嘛。哎呀，小芳啊，这种爱不是那种爱。不管哪种爱我都喜欢。真没想到朱小芳她这么痴情。哎，大江，你是不是对付不了了吧？哎，光天化日朗朗乾坤，你们在这鬼鬼祟祟的干嘛呢？关你什么事？想不到。哎，小大饼，哎，冰冰，听说朱小芳跟小大饼谈恋爱是小大饼主动宣布说要退出的，这说明小大饼还有一定的自知之明。你转告他，接下来有兄弟我来追。一个农村小姑娘，兄弟我信手拈来。三顺，这可是两厢情愿的事情，来不得半点勉强的。书呆子还知道啥勉强不勉强？哎，强扭的瓜不甜，这个道理谁不晓得？哎，我不懂。不用你多说啊。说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刁三顺，就你这德行还惦记朱小芳呢？就是大江不和小芳处对象，也轮不到你。你要是敢胡来，别怪我大牛不客气。大牛，收起你土豪恶霸那一套，兄弟我根正苗红，魂不怕。小芳未嫁我未娶，干嘛我不能追她？干嘛我不能追她？我告诉你们俩，我是看在我们是同一批知青的面上，我来跟你们打个招呼。否则的话，老子现在早就跟我们家小芳抱儿子了。说什么呢你啊？哎，他长本事了，信不信我打得他满地找牙？让他吹牛吧，咱们找大江去，别理他啊，走。啦啦啦啦啦啦！我是卖报的小行家。哎，刁大哥，这么早啊？你干嘛去啊？我也是正好从这儿经过，真巧啊。小芳，我有些心里话想跟你说。哦，说吧。我晓得你是一个知恩图报的人，那宋大江救了你，所以你心里特别感激他，还想跟他谈朋友。是这样的。我出于关心你啊，我想跟您说句实话。宋大江这个人眼界高得很嘞，
那他不是拒绝你了吗？后来他跟我们怎么说？他说他心里面看不起你这种土里土气的农村姑娘，所以以后你就不用抛媚眼给瞎子看了。他当初冒着生命危险吸我腿上的蛇毒，他如果看不起我会这么做吗？他是为了出风头表现他自己，我当时没招谁没惹谁，我老实巴交的，我刚要吸你腿上毒，他上了一脚把我踹到旁边去，就为了抢功吗？你说他把我踹到旁边，野蛮不野蛮？野蛮不野蛮？是这样的吗？哎，当然是这样的，当时现场好多人都看见了。另外我告诉你啊，他的出身也有问题。这话怎么讲？他的父亲是个做大饼的，你想想看，一个做大饼的儿子，那肯定野蛮，他怎么可能有教养？我们都不叫他宋大江，我们都叫他小大饼。小大饼，这个名字挺好玩的。小芳，兄弟我就不一样了。我的父亲是百货商店做办公室的会计。会计就了不起了。龙生龙，凤生凤，老鼠的儿子会打洞。那我父亲斯文，水平又高，我作为他的儿子，我的水平也低不了。不瞒你说，追我的女孩子也不少。那刁大哥心里喜欢的姑娘也有了吧？嗯，这个你也晓得了。真的有啦？是你们知青点的还是哪个村的？小点湖村的。我们村的谁呀？小芳，这个人远在天边近在眼前，他就是你呀、啊、我的心里只有你，我真的特别喜欢你。你干什么呀？怎么了？我最讨厌毛手毛脚的男人。我是因为喜欢你才毛手毛脚的，那我以后改还不成吗？小大饼，刚才我去锻炼锻炼身体。你还锻炼身体呢？变勤快了吗？啊？你猜猜我刚才碰到谁了？你碰到仙女了？你怎么知道？啊，我刚才碰到小芳了啊！她都跟我说了什么？你要知道吗？我不要知道。啊，不是，她刚才跟我说，她帮你洗衣服、缝衣服，其实只是为了报答你。在她心目当中呢，她一直最喜欢的是像我这样啊，比较潇洒。又能够体贴女同志的男子汉。三顺，你可别说，像你这么潇洒，怎么会体贴女同志的男子汉？我要是女孩，三顺，你还真挺会追女孩的啊，有本事。还行吧。干什么你？自己在小芳面前碰了壁，妒忌。高大顺啊，你这么说话你不觉得可笑吗？你看看你自己，就你这副模样，看多了都不想吃饭，想吐。小芳能看上你？啊？你怎么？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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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帮你弄。妈，哎，蚕豆就可以吃了啊。嗯，好吃。自留地刚摘的，能不好吃吗？妈，咱们再摘一点，给宋大江拿去好不好？你先把这碗拿去，我再给你爸摘点儿。哎哎，你哪学的这个啊？大姑娘的可不能乱亲人啊。我知道，除了你就是他。他谁啊？他就是那个他喽。我走了。哎哎，是不是那个什么江啊？
江卫东，你这只狗！哎，小飞，哎，小芳，你怎么说话呢？对不起啊，说错话了，应该说江营长，你这条狗。别解释了啊！你去哪儿？我们家地里新摘的蚕豆，那拿到知心点给宋大江他们尝尝。我怎么从来没见过你给我送过什么好吃的？人家宋大江救过我的命，哎，你干过什么？我是民兵营长，我也有觉悟。哎，要是你再遇到生命危险的话，我一定会向王继光、董存瑞、罗家胜、小芳。哎，小芳。大牛。哎，小芳，你来了！收工了，你们。收工了。你来干嘛？我找大江啊。哎，大江他不在。都收工了，还有什么事儿啊？不知道，可能出去了吧。他干什么去了？他没说，我没问他。哦，哎，小芳，你拿这是，挺香的。我家自留地刚摘的蚕豆，我妈想让它尝个鲜呢。行，你交给我，我一定转交给他。啊，你们大伙儿啊也可以尝尝啊，就是吧，给大江多留几个行吗？